小港医院庆祝17周年院庆，也期望能够提供给民众更好的医疗服务。高雄市立小港医院已经开院17周年，在17周年院庆这天，由各界长官贵宾和高医体系的各院首长代表出席参与院庆，小港医院的各级医护人员更是踊跃出席。高雄医学大学董事长陈田植致辞时也对于17周年来的成果予以祝福。咱国医医学中心有一个医疗品质，对咱高雄小港地区的民众继续来提供服务。最后祝福小港医院天天快乐。小港医院的院长与高雄大同医院互调，现在由侯明峰院长接任小港医院，他将过去的管理经验带到这里，并提出几项方针。医院在高雄医学大的经营下有相当的一个成果，但还要更好，所以未来我们希望把小港医院迈入准医学中心的方向，迈入的之前我们有几个方向。第一，我们要把这个医院变成一个智慧的医院。第二，我们要把这个医院打造一个更社区化的一个医院。第三个，我们会走出小港医院，走进社区，走进校园。第四个，我们会发展慢性病以及长期照护的这一块，来照护我们日渐老化的小港地区的一个居民。第五个，我们也会临近机场，我们会去未来发展国际医疗这一块。高雄小港医院以准医学中心为目标，让高雄小港区也有设备完善的医疗院所，为市民提供更好的品质服务。从医院走入社区和校园，来提供健康宣导，到老年人口的服务，这些都是将来要进行的工作项目。法治新闻吴永曲高雄采访报道。